科技玩失败的感觉。还好他也没什么，其实我觉得蛤蟆没什么问题，没什么办法。那波应该是在后排跟金克斯一起被发了脚了，对，直接推高地上来了，这个没办法，顶不住，水晶玻璃直接闪现了，但他那个谁啊，没注意到，他妈开大，这波推完就直接撤，推完就撤，推完就撤，蜘蛛侧面找机会，留住安妮，又直接撸死大，但是没有远程输出，拉要变身了，这波拉要上吗？能打吗？那大兵全粘住了，闪现躲到这里一下。两个人跟个鱼，只要一个肉啊，大多只有肉可以打，只大中了啊！终于这有人打金克斯，有人打金克斯，人们起飞，鱼人继续往前跑起来，金克斯一大把粘住了，金克斯起飞，金身了一个中亚躲一个 Q W， 哇，减速被躲过了，但是还是打出了一个 Ace， 哇，这波金克斯哇一个 Q W 打了将近满血，是的，哇，这波是发条只拉了纳尔一个人，然后正好西门这边哦。他的鱼人进去，正好把对面 ADC 吃到秒了，进去硬换了 ADC， 让金克斯起飞收割了。小组赛、世界赛还没，哎，嗯，官方该暂停了吧？这个应该暂停，说一下吧。BOG 也没拆掉，你不会，放心吧，这种东西我们见多了。不是啊，前两天闪电狼有一场比赛被暂停了。就给大家说一下详细的是这样，前两天闪电狼打 CLG，他们就是 CLG 插了针眼，然后发现那个眼睛排不到。发布线看不到，然后 BOG， 然后裁判立马喊个暂停，给 CLG 说这里面有个眼，你去排掉。对，就是 bug 位，据说是 bug 眼位，据说是写在了裁判手册里面。然后这波被开了一下，又被开了一下，奥拉夫被打跑了，在这边蛤蟆被逮了，蛤蟆有点肉的，很肉，有点肉的啊，被打倒。哎呦，这金克斯大刀没有炸死奥拉夫，没有起飞，差点小鱼人掉了一个鱼，极限鱼人没有，发条被封守卫了。八条被封守卫，夹子出了一个大招，只能原地出大招。西门金身起来，已经小人要收割了，这波西门又跳起飞了，收割撑杆跳，然后石头减速，给大彪回头减，再打一个小安又击杀一个，就是要戳刀，这波狐狸不在，还有一个狐狸，还有一个狐狸，狐狸也不见能走吧，这就是要一波的节奏了，这应该要一波了，金哥是这么肥。这边就要去断狐狸回城，但是蜘蛛知道他人在哪里吗？找不到狐狸的位置。这一波欧洲裁判不叫暂停，败了波人品，一波团灭啊！金克斯现在来打他，狐狸一个人回来，还有30多秒，不容易守啊，这守不住了，这个怎么守？狐狸有一个闪现，这应该要选择一波吧？奇迹，这肯定要一波了。狐狸如果没有办法用闪现，纳尔马上 TP 过来，满血 TP 过来，马上 TP 过来，一波了呀！15秒。还是一样拉远距离，小鱼人再丢一个大招，推塔狐狸，但对面马上复活了，还有5秒钟，来不及了，来不及，再推，那强行点了，两打，他点掉了，抗点成功，点完了，破场成功，成功翻盘，哇，这终极翻盘，这个真的终极翻盘，哇，没有想到，这金克斯有点就跟那个西门他们团战能力太猛了，对，感觉浪出事了。我也觉得是真的浪出事，我也觉得是凡提克浪出事，至少抬了两波，狐狸抬了两波，对，抬了两波，这中路那一波其实也是抬了两波，